课程是佛门的术语，我们参考资料在第一页幕后这一条，烦恼的代名词。烦恼非心性固有之物，这个一定要明了。心性就是真心里头没有烦恼啊，真心里面没有执着，没有分别，没有起心动念，那真心啊，换一句话说，起心动念分别执着都是虚幻的，都是假的啊！它怎么来的呢？为迷离而起之，离就是真心，就是自信。对心性迷了，就会生烦恼。啊，头一个起心动念，它起心非常微细。实在讲，起心动念呢，我们凡夫不能够觉察，你没有感觉啊，它太微细了。到粗重的念头，你才会感觉到啊，从这个里面呢生分别，从分别里头生执着啊，一重比一重严重，最严重的是执着啊。要知道真心里头没有啊，全是妄心的妄心呢，就把它看作客啊，主是自己，真心是主，妄心是客。为悟心性者，他染悟心性，所以叫他做尘啊。比如说灰尘，灰尘能够染污我们的环境啊，称它为客，称它为尘，烦恼的代名词。那么你把客尘搞清楚了，它不是真心，它是假的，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，自然呢就离爱了。那这个爱呢，就是下面讲无有坦然。你看到它，可以欣赏它，你不会想占有它，你不会想控制，你不会想分支配，这些念头统统没有。这就不生烦恼了。啊，占有是烦恼，患得患失，支配也是烦恼，心不能安定下来啊，无有爱他啊。爱他呢可以断，真正明白了，
它就断了。也就是我们常说的，不要把这些外境放在心上，身心清净，一尘不染，万缘放下。为什么叫你放下？没有一样是真的。修学净土，佛告诉我们，只有一个样是真的，阿弥陀佛。心上只能够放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全部放下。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口里头只念阿弥陀佛，这就是这个人是真正的弥陀弟子。弥陀弟子当然往生净土，哪有不能去的道理？阿弥陀佛之外再加一个人进去就不可靠了，就破坏了，你就未必能往生净土。加谁呢？加一个最亲爱的本师释迦牟尼佛，行不行？我心里头有阿弥陀佛，也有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那我要是专念阿弥陀佛，不念本师，我是不是对不起他？会产生这些胡思乱想啊！完全是我们自己自大妄想。要知道，阿弥陀佛是本师为我们介绍的。他希望我们生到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，那亲近阿弥陀佛是本师的愿望。我们心上只有一尊阿弥陀佛，没有他，他欢喜啊！也真正是释迦弟子，释迦是听话了。你要在两个都念的不听话了，就明明教给你一向专念阿弥陀佛，你怎么还听一个释迦牟尼佛呢？